转为鹰派已经一年的时间了，那么接下来还会继续再采取鹰派的一个做法吗？那我们就直接来问他本人好不好？哎呀，这个，拿铁，拿铁，他本人来到我们现场啊，老鹰亲自来到我的现场，我们来问他，你会转歌吗？会不会？应该不会了哈，站好，不要紧张啊，我是说我啦，好，不要紧张哈，这个手一直抖是正常的吗？好，拿他的声音，我是说我的手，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因为鲍尔转鹰一周年了哈，所以我们也邀请到鹰本人来到我们现场，跟我们共襄盛举啊哈，反正说他会不会变鸽子？对，会吗？拿铁应该是不至于，他刚才说不会了哈，好，不晓得，我们等一下看一下哈，他等一下应该会跟我们讲答案。这一年的鹰派对市场的冲击其实相当的大，整个金融市场的风云变色了。那到底升息了多少哈？三月升启动升息一码以来，我们这样总共升息了15码，3、5、6、7、9、11，这样总共升了15码。这段时间升息，美元升了多少？11.2，但台币当然就贬了，贬了多少？11.1哦，那就。